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开箱 Spotlight， 三分钟短开箱，快速掌握新科技。我是编辑 YY。我们这次要来带玩家观看的是办公桌上的小确幸 ，Farco Design ERAITS 机箱。Farco Design 这款新的迷你机箱，算是在这类产品上暌违已久的更新。那在分类上呢，不属于以往的任何一个系列。不难看出 ，Farco Design 是想要在迷你机箱的市场上做出更不一样的变化。这次 ERAITS 机箱呢，其特色莫过于就是它有着这个优美曲线的铝合金外观。那除了在这边可以看到这个银色的版本之外，那另外还有四个颜色可以选。除此之外呢，在银色及钛灰色两个版本呢，则是有着这个实木的上盖。那分别是采用的是白橡木及胡桃木的材质，在质感上可以说是有着大大的加分。除此之外，这是 ERAITS 还有哪些特色呢？那就让我们一起继续看下去吧。首先从机箱两侧可以发现，在下方与侧边的部分有通风开孔，而塞上盖取下之后，则可以看到在上方的话有常见的风扇安装位。因此没有错，这款机箱就是采用一个垂直风道的设计。机箱在后侧还有加装一个80mm 的风扇，所以不论作为进气或排气使用都相当的方便。接着看到内部，那 ERAITS 那边就没有再做分舱的设计。首先可以看到内部采用的是半模组化的设计。那模组化支架可以在左侧看到有一个硬碟安装架，右侧的部分则是复合式的 SF 插电源及硬碟安装架。那当然，为了满足玩家的使用需求 ，ERAITS 也提供了额外的 ATS 电源安装支架。但是这样就会牺牲掉部分储存的安装空间。再来就是散热与显卡的部分，这两点放在一起讲，那最主要的就是因为它在散热的设计上呢，是从下面做进气。那显卡安装的时候，你如果安装的是标准尺寸的两卡槽显卡，装入后几乎就会与下方齐平。对于安装显卡的玩家来说，就可以直接使用显卡来当进气的风扇。而上方的部分呢，可以安装240 AIO 的水冷散热器。当然，这时候电源供应器就建议安装 SFX 或 SFXL 的规格，不要再自己额外找麻烦。那重点整理 ，Farco Design 这次推出的 ERAITS 机箱内部结构，透过模组化安装架的设计，可以让玩家好安装。那另外值得一提的是，在一款 ITS 机箱有着优雅的外观下，可以塞入标准尺寸的显卡，那加入 ATS 大电源或者是240 AIO 水冷，实在少见。最后，若想观看详细的组装及散热测试，可以在下方资讯栏中找到连结。那也不用了，按赞、订阅、分享我们 Type YouTube 频道，并追踪我们的 IG 及 FB。我是 YY， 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